09年奔驰 S350叶子板和轮胎都刮坏了，原因是行驶中前空气减震器突然炸了。大哥立马咨询了 4S 店，被告知空气减震器坏了，他们只换不修，换一个16800。大哥心想，这么老的车就没必要更换了，可是把身边朋友问了遍，结果都说修不了。幸好机智的大哥掏出手机，通过视频找到了我，减震器全部拆开，发现皮囊破裂。就是这次故事的主要原因，顶胶和下脱胶也烂得严重。现在我们只要换上一套新的易损密封件就可以搞定。首先用专用设备将新皮囊与端头扣压回去。扣压这个环节很考验师傅的细心与经验，维修过万条的郑师傅依旧不敢有半点马虎。看到这，如果能点个赞，那就是对手艺人最大的鼓励。最后组装好都得重新打压测试，完美修复。